大家好，我是绵阳超声波欧阳啊，这是一个墨盒要防水的。然后最近呢，有很多客人因为要防水的这个超声线，他不知道怎么加。你看像这个客人的话，这个超声线是30个丝，那如果是做防水的这种料的话，我们超声线最低要加到 0.5 到 0.6， 就是50个丝到60个丝。你看这个是我们刚刚超声波压完之后，它这个如果是你塑胶件在憋的时候，像这种的超声线太低 0.3， 这个就它没有超声线这个平的。你焊接的时候呢，就需要把超声线压完，还需要压这个下面这个台阶，那需要超声的能量就很强。然后你们还会有一个问题就是产品很容易压伤啊，包括震裂这些现象。